大家好，我是大师兄。群里的好多朋友一直催我把套利机器人分享出来，催得我都不好意思了，因为拖的时间太久了。经过我不断的完善呢，今天终于可以把套利机器人分享出来了，让大家也体验一下什么叫做真正的零风险稳定套利。首先呢，先来说一下机器人的优点。优点是它可以24小时自动交易，安全稳定。同样有优点就有缺点，缺点就是呢利润少啊。如果你是想拿1万挣100万的话，我只能说大哥请绕道了。视频的知识点比较多，不想亏钱的朋友一定要耐心观看，可以先点赞收藏，方便下次继续观看。这节课呢分为3个部分：第一，自动套利的原理；第二，如何使用套利机器人；第三，策略的设置方法和技巧。咱们先来讲一下自动套利的原理。首先，你需要了解一下机器人是如何进行套利的。我们大家都知道，币价是永远在波动的，我们不可能24小时盯着电脑一直低买高卖。但是呢，机器人是可以24小时工作的。机器人会按照不同的规则，24小时不停的低买高卖，从而实现自动套利。我们来看一个图表，这个图表是随机截取了一段价格走势图，可以看出价格一直在波动。我们可以设置，当价格到达 0.8 的时候自动买入，当价格到达 0.82 的时候自动卖出，赚取差价。24小时不停的买入卖出，自动套利。机器人的原理还是非常简单的，大家只需要设置不同的策略，机器人就可以帮助我们自动套利。下面咱们来说一下几个常见问题。套利机器人能挣多少钱？很多用户最关心这个问题。大家看一下这个表格，我一直是拿5000U 对套利机器人进行测试。杠杆我们选择的是1倍，平均每日收益为20U， 风险是0。第一行数据是我真实测试出来的数据。大家会说了，每天才能盈利20U， 是不是有点太少了？说的没错，套利机器人追求的就是一个稳定，所以说每日的盈利不是很多。优点就在于它的风险是0风险的。当然你也可以把杠杆设置为10倍，这个时候同样本金是5000U， 杠杆为10倍的时候，你的每日盈利就是200U， 同样你的风险也扩大了10倍。这里呢，我给大家强调一下，不建议使用杠杆，只要使用杠杆就有可能爆仓。如果你的资金比较多的话，比如说你的本金是5万U，杠杆这里呢同样是1倍，也就是没有加杠杆，这个时候每天的收益就有200U。所以说收益的多少取决于你有多少本金。问题2，套利机器人是否收费？这里大家放心，套利机器人是免费使用的，至于收费的事情就等以后再说吧。首先是要帮助各位赚到钱，你们赚到钱了才肯为软件付费，对不对？第3个问题，套利机器人适合哪些人群？第一呢，它适合长期投资的用户，追求一个长期稳定收益。第二，适合长期持有数字货币的用户，机器人可以不断拉低你的持仓成本，套现收益。第三呢，适合买币被套牢的用户，机器人会帮你拉低持仓成本，从而实现解套脱身。第二部分，套利机器人的使用方法，大家可以从我的博客下载套利机器人。如果没有电脑的话，手机用户呢可以访问这个地址，具体的链接我会放到视频下方。打开博客之后，大家选择 PC 版下载就可以。这里要提示一下大家，部分杀毒软件会进行误报，它会提示你有病毒，实际上是没有的，大家可以绝对放心。首先呢，我们需要一个 OE 交易所的账号，账号的注册方法这里呢咱们就不说了，具体的注册方法我会放到视频下方，大家可以观看。另外呢，通过视频下方的链接进行注册的话，可以获得一个20%的手续费返还。注册好账号之后呢，我们需要创建一个 OE 的 API 账号，建议大家选择绑定第三方 APP， 防止信息泄露。大师兄交易机器人呢已经经过了 OE 官方认定，安全可靠。下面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创建。在 OE 平台，我们点击右上角的小人头，选择 API， 选择创建 API， 备注名这里可以随便写，用途这里大家请选择绑定第三方 APP。 选择之后呢，选择 APP 名称，这里大家直接搜索大师兄，选择大师兄套利机器人。权限这里大家选择交易，密码这里设置一个自定义的密码就可以。填写完信息之后，选择提交全部，进行一下验证。验证完毕之后，这里呢会显示已创建。现在 API 账号就已经创建完毕了，大家需要复制 API 信息保存好，下一步会用到。第一行就是你的 API key， 第二行就是你的 API 密钥。在登录之前，我们需要对账户进行一下设置，设置账户模式为单币种保证金模式，设置仓位模式为买卖模式。通常情况下是不用设置的，如果你以前修改过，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在 APP 的交易界面，点击右上角的3个点的按钮，在弹出的菜单里面选择交易设置，这里就可以修改账户模式、仓位模式。打开软件之后呢，首先用我们刚才创建的 API 账号进行登录。第一行是 API key， 第二行密钥，第三行密码，这个密码就是你刚才自定义设置的密码啊。下面的是 OE 账号，
OE 账号一般就是邮箱或者是手机号，最后是 OEID。OEID 怎么获取呢？大家可以在 APP 的左上角选择个人中心，然后有一个 UID， 直接复制就可以。这里呢我已经填好了，直接进行登录。OK， 登录成功。当前界面呢是任务控制界面，在上方的列表里可以看到所有正在执行的策略，每一条策略的详细信息都有显示。大家呢可以根据策略的盈利情况和下单情况进行及时的调整。中间这里呢是控制任务的启动、停止还有删除。比如说我们想让这一条任务停止执行，我们只需要在它前面点上对勾，然后点击停止任务就可以了。在下方显示的是个人数据和一个盈利情况。我的这个账户呢已经跑了2个月了，累计盈利呢是1000多 U。右侧这里呢显示一个每日单量和每日的盈利情况都有显示，大家可以看一下历史账单。交易机器人呢每隔几秒钟就会有买入和卖出的操作，不断的在买入卖出进行套利。咱们来看一下历史收益，我是从4月5号开始跑的 YJJ 这个币种，已实现收益是1000多 U。这里的实现收益和软件上会稍有不同，因为手续费的关系可能会差上10几 U， 这个是没有关系的。重点呢大家要看平仓数量，这里我们来看一下有多少，个10、100、1000、万、10万，已平仓量是26万多。这26万不是一次买卖，而是在每分每秒的波动中买入一笔卖出一笔，累积起来一共累积了26万。下面重点来了，咱们就需要根据自己的情况创建适合自己的套利策略。有的用户看到这个界面就有点发懵了，这么多参数我应该怎么来设置呢？不要慌，我会一一给大家讲解。另外呢，我也会给大家推荐一些我自己使用的策略，大家可以点击这个按钮进行查看。新用户不会设置策略也没有关系，我会把一些高收益的策略发布到博客的分享板块，完全按照我分享的策略进行设置，就可以稳定套利。就拿 YJJ 来举例，这是我的真实数据，从4月5号开始，一共跑了26万多张，累计盈利呢1000多 U。如果你不会设置的话，完全参考这个就可以。这里呢一共是7个参数，我一个一个给大家讲解。首先选择币种，这里很简单，你玩哪个币你就选择哪个就可以了。第二个参数，单笔合约张数。单笔张数的意思是每一次购买的数量，这里呢建议新用户填写最小值就可以了，直接写1就可以。第三个参数，盈利间隔。盈利间隔的意思是涨幅达到这个间隔之后就会自动的卖出。比如说我们当前的策略在 0.8 的时候触发了买入操作，我们的盈利间隔设置的为 0.02， 那么机器人就会在 0.82 的时候自动卖出，这就是盈利间隔的意思。大家也可以理解为盈利多少后自动卖出。第4个参数，下单区间。下单区间里面有2个值需要填，一个是最低价格，意思是低于这个价格就不再买入了。第二个最高价格，意思是高于这个价格就不再买入了。比如当前的价格为 0.8， 当价格在 0.79 的时候就不会再触发买入了，这就是下单区间的含义。第5个，下单间隔。下单间隔的意思是间隔多少触发一次买入或者卖出的操作。比如当前下单的间隔为 0.02， 价格在 0.8 的时候会触发一次买入操作，当价格涨到 0.82 的时候会再一次触发买入操作，因为它们中间间隔了 0.02， 下一次触发的价格呢就是 0.84， 因为又多了 0.02。 第6个参数，杠杆倍数。6，杠杆倍数。这里呢强烈建议大家不要使用杠杆，重要的事情说3遍，因为使用杠杆就会有爆仓的风险。大家在提交策略之前一定要到 APP 中查看一下杠杆倍数这里是不是选择的1，因为 OE 有时候默认的杠杆倍数是3，这里 OE 有点坑人，所以说大家一定要细心查看一下你的杠杆倍数是否是1，如果不是1的话及时修改。第7个参数，下单方向。可以选择做多还是做空，这里呢我建议大家选择做多。做多的意思就是不断的低买高卖，这种方式适合牛市，牛市的价格不断上涨，机器人呢不断的进行低买高卖，从而稳定套利。做空的选项正好和做多相反，做空就是不断的高卖低买，这种方式呢比较适合熊市，熊市的价格一路走低，机器人呢不断的高卖低买，从而不断套利。这里呢我建议大家尽量少做空，为什么呢？因为在做空的时候，如果遇到价格的翻倍暴涨，如果你的资金不足的话，这个时候就会有爆仓的风险。新手朋友如果对做空的风险还不太清楚的话，可以电报联系我，我单独给你讲解做空的风险。下面呢咱们来制作一个策略。币种这里呢我们拿 YJJ 举例，单笔张数呢默认就选1就可以了，盈利间隔咱们不动，下单区间这里会自动填写上当前的价格，我们呢也可以进行修改，比如说就写1、2、
下单区间这样填的话，意思就是当价格大于1小于2的时候，这个策略才会被执行。如果价格低于1的时候，就不会再进行买入了。下单间隔这里呢，我们不用动，我们点击预览数据，这个时候会有一个提示，单次盈利多少和千次盈利多少。有的朋友会说了，这也盈利的太少了吧，0.0几，对不对？因为我们这里呢，合约张数和盈利间隔都是选择的最小值，我们只需要把这两个参数简单的修改一下，盈利就会发生改变。张数这里呢，我们写10，盈利间隔这里呢，我们写上一个0.05。我们再一次预览数据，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单次盈利变成0.04，千次盈利的话就变成了42U。千次盈利的含义是，价格在不断的波动的过程中，每一次波动都会触发一次，也就是说，波动了1000次之后，盈利的数量。预览之后，下面会生成一个列表，机器人就会按照这个规则不断的进行买入和卖出。当价格为1的时候，机器人会自动买入；当价格涨到1.05的时候，就会自动卖出；当价格为1.002的时候，就会自动买入；当价格涨到1.052的时候，就会自动卖出。如果你觉得这个策略没有问题，就可以点击下面的提交按钮。下面呢，咱们来说一下策略的设置技巧。策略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个性化设置，可以同时设置多个策略，实现的利润最大化。我们来看一下，给出了大家2个方案。第一个呢，盈利间隔设置为0.1，那这个时候呢，它的触发频率就非常的高，但是你的单笔收益就很少，但是呢，一天的买卖次数呢会非常的多。通过图表咱们来看一下，这是我随机截取了一段走势图，在高频模式下，0.8的时候它会买入，然后0.82就会卖出，0.81买入，0.83又卖出，然后0.8买入，0.82又会卖出，0.79买入，0.82又会卖出。大家可以看出，在一小段的波动过程中，它出现了很多次的买入和卖出的操作，这种呢就是高频模式。同样，高频模式的单笔利润非常的少，只有一小部分。通过这个图，大家就可以看出，在高频模式下，买卖的次数非常多，但是每一笔的盈利就比较小。下面咱们看第2种方案，盈利间隔比较大，但是呢，触发频率这时候就会变低，单笔盈利就会很高。在这种情况下，它一天的买卖次数会少一点，比如说只有100次。我们来看一个图表，在低频模式下，在0.79的时候买入，等到价格涨到0.89的时候，我们再进行卖出。这个时候呢，单笔的利润就非常的高，买卖的次数就会比较少。这应该很好理解吧？如果哪个环节我没有说明白的话，大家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再给大家补充。大家对这2种方案有了一定的了解之后，就可以根据不同的币种来设置适合自己的交易策略。当然，大家看中间我空了一行，为什么呢？因为在高频和低频之间，我们是不是还可以取一个中间值，频率中等，单笔盈利呢也很可观。这就是个性化设置的好处，真正的让我们的收益实现最大化。大家可以进到交流群里面，我们可以一起分享策略的设置技巧和方法。进群地址呢，我已经放到了视频下方。以后呢，我会每天更新机器人的收益情况，大家可以关注我的频道，持续学习更多知识。为深入推进电动自行车安全隐患全链条整治行动，严格整治违规停放充电、非法改装等突出问题，按全国电动自行车安全隐患全链条整治工作专班工作通知要求，在全省范围内集中组织开展电动自行车夜查行动。现将有关事项公告如下： 1. 夜查时间5月下旬至6月中旬。 2. 重点检查内容： 1. 高层民用建筑公共门厅、疏散通道、楼梯间、安全出口等电动自行车违规停放充电行为。 2. 为落实防火分隔，未配备消防设施器材，未实行车辆分组停放等不具备消防安全条件的建筑架空层，仍作为电动自行车停放充电场所使用。 3. 电动自行车停放充电违规占用、堵塞疏散通道和安全出口，违规进楼入户、非线充电行为。 4. 自建房3合1沿间门店、夜间经营使用场所等电动自行车违规停放充电行为。 5. 电动自行车擅自改装原厂电器配件、拆改线束、外设蓄电池托架、改造蓄电池槽盒、更换大容量蓄电池等违法违规行为。请各社会单位、物业服务企业和居民群众积极配合，自觉遵守电动自行车消防安全管理规定，共同维护社会公共安全。对电动自行车进楼入户、非线充电行为屡劝不改、屡改屡犯的有关个人和非法改装等问题，有关部门将依法予以处罚。江西省消防安全委员会办公室
江西省电动自行车安全隐患全链条整治工作专班办公室2024年5月23日，如何安全使用电动自行车？这份电动自行车安全使用指南，请牢记，5月10日，在中国品牌日到来之际，喀什优质产品区域公共品牌市场推介会在济南百花洲成功举办。本次活动由山东省对口支援新疆工作指挥部主办，山东省企业援疆联合会协办，山东广播电视台承办，现场展示了来自全国20余家农业企业带来的100余种当地特色农产品。活动不仅为喀什的优质品牌提供了一个展示自身魅力的平台，更展现了产业援疆与消费援疆战略的深度融合，显著提升了喀什特色产品的市场知名度和品牌影响力。大仓东移工程是山东援疆的一项重要创新。该项目通过优化物流体系、缩短供应链条，使得喀什的新鲜农产品能够更高效、直接的送达东部地区的消费者手中，既促进了当地农民的增收，也满足了东部地区的市场需求。推介会上，济南的二安文化符号宋代文豪辛弃疾与李清照与喀什的特色礼品相结合，为观众呈现了一场独特的文化交流盛宴。现场派送的喀什特色大礼包更是将活动推向了高潮，其中包括麦盖提灰枣、英吉沙杏干等喀什特色产品，深受观众喜爱。在专家解读环节，与会专家深入探讨了中国品牌日的意义及喀什品牌的发展潜力，并强调了品牌建设在推动援疆工作和促进新疆经济社会发展中的重要作用。据统计，大仓东移工程实施5年多来，已累计推动超 14.7 万吨喀什地区农副产品出疆销售，带动市场销售额超 55.1 亿元。本次推介会的成功举办，不仅让山东的游客近距离感受到了喀什农产品的魅力，更为喀什优质产品搭建起通向全国市场的桥梁，书写了援疆工作新篇章。扎堆入夏开始了，就在今天，温州、丽水官宣入夏，杭州、湖州、嘉兴、绍兴、金华、衢州、台州也传来明天入夏的消息。气象学上意义上的入夏标准是连续5天日平均气温或滑动平均大于等于22摄氏度。根据最新的气象资料分析研判，丽水、温州今日宣布进入气象学意义上的夏天，杭州、湖州、嘉兴、绍兴、金华、衢州、台州宣布明日入夏。冰淇淋的季节真的要来了，相比常年平均，全省入夏时间基本偏晚，有的甚至偏晚半个月。近期天气，因为明天热力将会进一步升级，继3月底之后，浙江部分站点可能会再次出现35摄氏度高温天气。朋友们，防晒不能松懈了，真正的夏天它就在不远处了。未来10天总体天气，浙江都将以晴好为主，期间有一些弱降水穿插。预计后天东南沿海会有一些阵雨出现，其他地区还是晴到多云的好天气，做好防晒，这个天气就太适合出门游玩了。受西南极流影响，预计21到22日浙江将有一次降水过程，请关注模式调整。全省天气预报，5月17日，浙西地区多云，其他地区晴到多云。早晨最低温度，全省13到15度，白天最高温度，沿海地区28到30度，其他地区31到33度。5月18日，东南沿海地区多云到阴，局部偶有阵雨，其他地区多云。5月19日，沿海地区多云到阴，局部有阵雨，其他地区多云。5月20日，浙西地区多云转阴，有阵雨或雷雨，其他地区多云。5月21到22日，全省阴有阵雨或雷雨。5月23到25日，浙中南地区阴到多云，局部有阵雨，其他地区多云。内容综合自浙江天气。5月20日，自治区总工会在鄂尔多斯市举行全区新就业形态劳动者集中入会慰问启动仪式及北疆工会会员实名认证工作推进会，600名新就业形态劳动者集中入会。据悉，自治区总工会将以启动仪式为牵引，带动全区各级工会开展新就业形态劳动者集中入会活动。去年以来，我区启动深入推进新就业形态劳动者工会工作3年行动计划，取得明显成效。今年将在去年投入5000万元资金的基础上，继续投入新就业形态劳动者专项服务经费3000万元。
突出抓好建会入会、维权服务和头部平台企业3个重点，推出各类暖心举措，坐实北疆工会会员实名认证，加强新就业形态劳动者普惠服务和常态化帮扶，全面推动新就业形态劳动者工会工作走深走实，不断提升新就业形态群体的获得感、幸福感、安全感。截至目前，全区建立新业态工会组织1853个，建立新业态工会联合会287个，发展新就业形态劳动者会员 17.7 万余人。3月30日，男子刘某因跑上王婆说媒舞台，与一陌生女子相亲，被网友戏称为爱奔跑。谁料相关视频走红后，女子薛某在网络平台现身，称与刘某已领证结婚，得知丈夫竟然在舞台上相亲，自己十分崩溃。刘某相亲后走下舞台，薛某此前表示，她和丈夫刘某关系一直很好，属于青梅竹马的那种。我在日本留学，而且我们都已经商量好，我4月份要回国，年底订婚，两家都已经在沟通，准备明年办婚礼。薛某表示，因为是异国恋，为了能给男方一个保障，所以出国前两人偷偷把结婚证先领了。薛某此前晒出和刘某的结婚证，薛某称自己已经和刘某离婚。各省、自治区、直辖市、计划单列市及新疆生产建设兵团党委网信办、农业农村农牧厅局委、发展改革委、工业和信息化主管部门、市场监管局厅委、数据局。各地区在使用本指南时，应综合考虑本地发展实际和建设需求，因地制宜、分类施策，扎实有序推进数字乡村建设，避免盲目跟风、重复建设。不搞形象工程一刀切，防治纸尖上的形式主义，切实为基层减负，让农民增收，以信息化驱动引领农业农村现代化，助力乡村全面振兴。中央网络安全和信息化委员会办公室秘书局、农业农村部办公厅、国家发展和改革委员会办公厅、工业和信息化部办公厅、市场监管总局办公厅、国家数据局综合司。2024年4月22日。520因谐音我爱你，许多准新人选择了在这一天办理婚姻登记，以此表达爱意。5月20日，鼓浪县政务中心民政局婚姻登记窗口也迎来了结婚登记高峰。结婚登记早上8点不到，就有不少新人陆续到达鼓浪县政务服务中心婚姻登记窗口处等待，准新人们脸上都洋溢着幸福的笑容。婚姻登记窗口准点开放后，成双成对的准新人在工作人员的引导下填表、签字。领证手续办理结束后，新人们齐心按下手印，庄严诵读结婚誓言，并在民政局精心准备的结婚誓言墙前拍照留念，定格幸福美满的瞬间。今天是520，我们选择在这样一个特殊的日子领证，是为了纪念我们美好的爱情。希望在以后可以过得更加幸福、更加甜蜜。前来登记领证的新人于连说道。工作人员准备礼物。为满足广大新人的登记需求，鼓浪县政务中心的民政局婚姻登记窗口工作人员早早上班，提前布置现场，并特意为新人们准备了小礼品，表示祝福。工作人员为准新人送上祝福。今天是5月20日，是一个特殊的日子，为满足广大新人对美好爱情的追求，我们精心筹备、精心组织，现场举办集体颁证仪式，向新人集体颁发结婚证，让新人们共同宣读结婚誓言，并邀请新人代表宣读婚俗改革倡议书，增强了新人们的婚姻登记仪式感、神圣感和对婚姻家庭生活的责任感、幸福感。县民政局婚姻登记处干部周玉国说，临近中高考，网络媒体上宣传具有激活脑动力、抵御脑氧化、焕活强化脑力等功能的健脑胶囊、补脑 DHA 等产品不断推出，给考生和家长造成困惑，误认为这些产品具有补脑、强脑、健脑等功能。为了考生和家长准确识别该类产品属性，科学选购保健食品，现向广大考生和家长提供以下消费提示。首先，各位小伙伴需要牢记，重要的事情说3遍。那保健食品具体是什么呢？保健食品属于特殊食品，是指声称并具有特定保健功能或者以补充维生素、矿物质为目的的食品，即适用于特定人群食用，具有调节机体功能，不以治疗疾病为目的，并且对人体不产生任何急性、亚急性或慢性危害的食品。
我国批准的保健食品中没有补脑、强脑、健脑的功能声称。网络媒体及市场上声称所谓补脑、强脑、健脑功能的食品都是误导消费者，考生和家长千万不可迷信。接下来就和各位考生、家长分享一些科学选购和食用保健食品的小技巧，根据自身需要科学选购和食用保健食品。一要认真查看保健食品包装上是否有保健食品特有的小蓝帽专属标志和批准文号。二要认真查看标签及说明书中适宜、不适宜人群和注意事项等信息，选择适合的产品。三要注意保健食品不能满足人体需要的所有营养素需求，要遵照产品说明书的要求食用，不能代替一日三餐，